Hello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录一期汤姆猫跑酷。这次，是我第一次就是那叫做，就录声音，不是第一次，就好久了我都没录过声音。来，开始。上次打比赛，来，开始。装备。跟大家说一声，我开一个新频道，大家就可以在我点开我的主页，然后往右边滑，能看一个频道，就名字叫那个网，你们就看一下，点到一下，给我推荐频道吧，希望大家能去订阅。所以我到家才能把这视频传。现在没有网。我传的时候应该会讲，我传的时候我就已经到家了。但是我录视频的时候我在帐篷。好久没有这个狗的皮肤，差点撞了。好像没有，这关太难了，我可不了。不会。无敌了我！不是，刚刚出来什么了？然后我设了一个闹钟。真的，我太不喜欢这个了。巨难，不是巨难，是容易撞上飞机模式的时候。再来一颗炸弹，准备起飞。坐上我的狗狗小飞机，鲨鱼飞机。哎呦！最后一个炸弹，吸奶，吸奶，3个钻石，500金条。哎呦，好久没录我声音了，我现在不露脸了。不想露脸在我频道里，所以我要出现的话，就肯定要戴一个口罩。但是我不会戴眼镜，不戴墨镜，就单独戴一口罩就行。眼睛可以露，脸我坚决不露。现在这个活动，我打算随便买一个皮肤，买那个汤姆猫消防员的，我喜欢。你们觉得有什么好看皮肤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以后我会肯定看广告买的。但是
只是看广告那些特殊活动的时候我会买，平时没有那种活动的话，我坚决不买。哎，这什么呀？野猫啊？没来过。哦，水上滑板了，这不是？头盔！哎呦！吓死了 ！Nice， 拿到。起飞！啊！完了，没有安全感。救我！粉丝们 ，subscriber。希望你们能多多订阅，这样我频道能快速到达1000订阅量。哎，卡了一下，吓死我了。Oh no！ 没捡到那瓣花。Oh no！ 哎，怎么又这块儿？哎呦！手机快没电了。现在我在帐篷里，没有电。哎呀！气死！哎，终于可以弄了。Nice， 还是97000 ？Are you kidding me？ 我现在这个能跑吗 ？Oh no！ 那这个呢 ？Nice！ 来，争取跑一个好分数。我需要水，快！我需要水！啊！完了，我要死了！快！快！渴！快！好渴！完了！我要渴死了！完了！快水！恢复！又渴了！我又渴了，好渴！哎呦！没玩过这模式啊！快！有水了！水！快啊！完了！快！来！补充一补水。水。快到中间，但是我水量快不行了，我快中间啊！我在中间面前死了，我能再试试吗？唉，太可惜了，对吧？不太会玩，刚接触这个模式。
这回可，哎呦，啊，完了！没拿到那水，补充一补水量。我面前的每瓶水都得拿到，要不然我就撑不住了。这能撞上？快！这波水呢？哎呀，又失误了！给我失误了！现在还有一瓶水。啊！唉，气死了！好气呀！我还玩，我中午别来了，不录了，这期就到这儿吧，大家拜拜。